好，我们来看范例四吧。还是先擦一下黑板好了，尽量不要用到那么边边。啊，算了啊，先用这里好了，先用这里。我之后会把录影放到网络上啊，就是一样，Google Classroom 你找一找，你就会找到这堂课的录影。哎，应该还听得到吧？嗯，好像有的时候那个声音会有点忽大忽小，这可能是麦克风的距离的关系。我之后再想想看怎么办。好，这里有两台车，而且质量一样，质量一样都是 M，都是 M。啊，一台是 A 车，一台是 B 车。那这边中间这个叫弹簧。那既然有弹簧的话，它就可以做弹性碰撞，因为弹簧它压下去再弹开，它不会有。动能不见了，就是前面我们说这种保守力啊，各位不知道还记不记得有三间幼儿园是有良心的，就是有三间幼儿园是有良心的，他愿意把动能小朋友还你，那弹力是其中一种，那所以如果是弹性碰撞，意思就是说它其实就是有动能，然后。被弹，动能被储存在弹簧里面，变弹性位能。可是弹性位能，弹力它会愿意把这些动能再还你嘛？它会完全还你。那所以完全还回来的时候，你的前后动能就会一样，这就叫弹性碰撞。那你如果不完全的还回来，那就是非弹性碰撞。那今天如果是弹簧的话，那就是弹性碰撞。那一开始我们叫这个叫二号啦，然后一号就是这个 A 啊。那二号一开始是静止的，然后 V1 一开始是 V，他说一开始有一个速度 V。这样子，那请问他撞了以后的一些问题啊？其实你可以先做第三小题啊，因为第三小题它就是速度互换。今天他们是弹性碰撞，然后质量又一样哦，质量一样的时候会速度互换，所以你可以直接做第三小题，A 与 B。质量相等，然后它又是弹性碰撞，只要符合这两个条件，质量相等又是弹性碰撞，那就会速度互换。那我的一开始，A 是一号碰撞完的 A，它速度会变成零。
然后碰撞完的 b 速度会变成 a 一开始的速度，这就第三小题了。那第二小题哈，第二小题它问压缩量，那如果说你前面的章节比较不熟悉，你可能就不知道怎么算这个压缩量。那压缩量其实是想到那个弹性位能，想到弹性位能。先从第一小题开始啦，先从第一小题，他说两车最接近的时候，速率为多少？这个哈，如果你在脑袋里面想象一下它的运动，它其实就是一开始 B 不动，然后 A 撞到它以后，它们开始动。可是，一开始哈，A 还是比 B 要快，然后 B 会从零开始慢慢的变快，然后 A 从 V 开始慢慢的变慢，开始缓缓的变慢。所以一开始是 A 越来越慢，然后 B 越来越快，可是最后它又会分开，最后又会分开，代表说 B 它会比 A 快，而且 A 最后要变成零嘛，所以 A 其实就是一直变慢，一直变慢，B 就一直变快，一直变快。那它们有一个瞬间会速度一样，它们有一个瞬间会刚好。A 变慢慢慢慢，然后 B 快快快快，然后到一个瞬间的时候，两个速度一样。那这两个速度一样的时候，就会是最接近，因为接下来它又会有一个人更快了。一开始它会越来越靠近嘛，然后接下来又越来越远离。就是说它最后又会分离，那分离就是 B 的速度比 A 快，那接近的时候就是 A 的速度比 B 快。各位自己想象一下，物理有时候你就是要靠自己去想。接近的时候是 A 比较快，比这个 B 还要快，所以他们会互相靠近，会追撞。可是过了某个点之后，B 会比 A 快，才会远离 A。那接近和远离，接近和远离的正中间就是最接近。那从它的图形来说，从 VT 图来看，它会长这样。这个是 A 的，然后它一开始的速度是 V，然后撞下去以后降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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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降到零，降到零，这样子。然后 B 的话，一开始不动，然后 B 一开始不动，然后不动不动不动，要被 A 撞到以后，开始升升升升升升升，最后升到 V。这个是 B。这个是 B。这是 A。这样子，那什么时候速度会一样呢？就这边，就有点像上一题，范例三，只是可能年代有点久远了，各位不知道还记不记得上一题？好，那这一个点就会速度一样，那速度一样的话，这一点就会是执心速度，因为整个系统是等速度运动。如果你以 A 和 B 为一个系统，把 A 和 B 整个框起来，那在挤压的时候撞下去的时候，A 对 B 的力，B 对 A 的力，
作用在这整个系统上，合力为零，合力为零，整个系统等速度运动。那那个等速度不是说 A 速度不动，不是说 A 的速度一直都不变 ，B 的速度一直都不变，不是 A 的速度有变 ，B 的速度也有变，但是整个系统等速度运动。那什么意思？就是执行啊，代表整个系统的那个点。执行它的速度是等速度，所以你会发现它是一个等速度运动。所以事实上讲了那么啰嗦，其实第一小题就是请你求执行速度啊。执行做等速度运动，所以你要求执行的速度。那各位就要记得执行的公式，执行速度的公式。我们上次有复习了，所以我们这边就不会再推理了。如果不熟悉执行运动，你可能要回去看一至三。还可以吗？到目前为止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请说可以。谢谢。好，这样子，所以执行的速度公式就这样子。那你就把它带进去，质量两个都是 n， 然后 n1v1 是 a 的 ，a 的质量乘上 a 的速度，再加 n2v2，b 的质量乘 b 的速度，一开始是零，所以结果是二分之 v。好，这是第一小题的第一小小题。那第二小小题，第一小题的第二小小题就是要问说，那这时候的动能是多少？系统总动能。那很简单啊，既然现在两个的速度都是二分之 v， 那你就可以去算动能了。动能就二分之一 mv 平方。那碰撞前的总动能，对不起，他不是问这个，他是问最接近时候的。不是碰撞前的，
最接近时的总动能，最接近时的总动能，那就是 A 的总动能二分之一 n 1 v 1平方再加，我这里加一个进好了，就是代表说它是最接近时候的。那这个最接近的速度跟刚刚这个算出来的一样嘛，就是二分之 v。那质量又一样，质量又一样，所以就会等于二分之一 n 乘上二分之 v 平方再加二分之一 n 乘上二分之 v 平方。啊，所以其实就是其中一个乘2倍，所以结果是。四分之 mv 平方，好，这是第一小题的第二小小题。那第二，再来才是第二小题，才是去求这个，才是去求这个弹簧的压缩量。弹簧的压缩量，第一次看到这个题目的人都不知道怎么求。那事实上，我前面其实有稍微提到，就是说这个弹力，它会愿意把动能还给你，可是那个是在碰撞之后才还给你，在它挤压的时候，它是其实是你就是好像把那个动能小朋友送去那个弹力幼儿园，那时候你身边是没有小朋友，没有动能的。那时候动能在幼儿园里面，它是变成弹性位能的存在，所以在挤压到一半的时候，它其实动能会跟原本的不一样。那时候它是会变成弹性位能储存在弹簧里，那借由弹性位能的公式，你可以找出这个压缩量。所以这里就必须要复习到弹性位能的公式。我碰撞前以及碰撞后，碰撞前的总动能哦，是二分之一 n v 平方再加零，因为一开始它有动能，但是它没有，它是一开始速度是零，没有动能，这是一开始的总动能，然后后来。应该说最接近时啊，最接近的时候，最接近时，它的动能，总动能却是四分之 mv 平方。这是第一小题的第二小格嘛？它是说最接近时候的总动能这么多，那你就会发现前后不一样嘛。这里二分之一，这里变四分之一，那就好像有些动能在碰撞前动能明明比较多，是二分之一 mv 平方，但是到它挤压到最接近的时候，只剩下四分之一 mv 平方。那其他的动能去哪里了呢？它跑去了弹性位能，这个就是弹性位能。这就有点像力学能守恒，这其实就是在算力学能守恒，动能。可是这里也是动能啊，这是一开始的动能，然后一开始弹簧的压缩量，
弹簧的压缩量是零嘛？一开始弹簧的弹性位能是零，然后压到一半的时候动能变少了，但弹性位能增加了。啊，这其实就是弹性碰撞的过程。我们前面没有强调它的过程，那这边这一题它有考它的过程，它的过程就是它把动能换成位能，然后最后再把位能全部换回动能。那弹性位能的公式就是二分之一 kx 平方嘛，这个你就必须要复习前面的，所以其实这样你就可以算出压缩量了，因为你把这一项移过去，然后就可以把 x 算出来。我们看看同学有没有问题。哦，还可以吗？我可以哈。好，所以呢，你把四分之一移过去左边，所以你就会得到四分之一 mv 平方就会等于二分之一 kx 平方。那约一约。你就会得到 x 平方就会等于 x 平方就会等于2k 分之 mv 平方，那就变这样，然后再开根号，就得到了你的压缩量。这就是第二小题了。哎，那因为时间剩下7分钟了，那我想我们可能不知道来不来得及讲下一题。那我们先用1分钟来看看都有没有问题，有问题赶快问，在留言区赶快问。哦，你们那边下雨哦，对，有下雨，因为我戴耳机，所以没有注意到。哦，有请问个问题好吗？这个哪里看不懂？有问问题的可以加分哦。老师有教的这么清楚吗？应该没有吧。好，跟各位分享一下，刚好这边有玩具。各位有没有玩过这个？不知道影片拍起来是怎么样？你能不能看到这边有蓝红的在互换？可以的话，请说可以。可以吗？那其实这个叫做速度互换，因为这两颗球球，它的质量是差不多的。然后它们又是塑胶做的，塑胶就蛮有弹性的。虽然它不是完美的弹性碰撞，但你多少可以把它稍微当做比较有点像弹性碰撞。然后你看它这颗球，如果有一个速度这样转过来，撞到这个红色的球以后啊，它会取代红色的球的位置，然后红色的球会飞出去，红色的球飞出去以后又回来，又会取代蓝色的位置。对不对？这就是速度互换。
这个质量一样的时候会速度互换。那还有别的？我稍微整理一下，因为它很容易打结。我应该要想个办法，不要让它打结。稍等一下哦，有问题赶快留言，有问题赶快留言。我现在在录影呢，我就是这样子，好像不太适合放在网络上。啊，这个是两颗球球嘛，然后这两颗也是木头做的啦，那它差不多也是一样重，那所以你给它拿起来一个，你有没有觉得它好像位置互换？要抓得很准，要必须让它直线，让它直线的碰，直线的碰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它其实好像一颗停下来，一颗冲出去，那如果歪掉就不太行，歪掉这个叫做二维平面的弹性碰撞，那平面的弹性碰撞，我们现在的课本已经没有了。那个以后你自己有兴趣自己去学。那我现在做一个机关，那各位可以想想看，它发生什么事，怎么会变这样子？好，我现在就用成这样子哦。好，那我再做一次刚刚的动作哦。各位觉得左边的比较重还是右边的比较重？请留言。左边的球球比较重还是右边的球球比较重？只有一位在看了、啊，只有王玉瑶吗？还有人打一串外星文，不知道是什么。对啊，是右边的啦。啊，各位都有尝试，都有生活的经验。那我再用一个。好，那再来呢？橘色的，橘色的。左边的比较轻，还是右边比较轻？哦，歪掉就变二维碰撞。我们只有要讲一维的。好了，那你可以回答，我回答我会额外加分。好，大家都答对了。那其实各位自己可以试试看去做范例五啊。范例五其实就是类似这样啊，它就是质量一样，速度互换，质量轻的去撞重的。我稍微讲一下范例五，它就是甲撞乙，可是甲乙速度一样，所以甲乙速度互换。然后乙去撞丙的话是轻撞重，轻撞重轻的会反弹。那重的会跟你撞下去的速度方向一样，然后这个轻撞重这部分你就要带公式，带弹性碰撞公式。那反弹之后的乙呢，再去撞甲，反弹之后的乙又去撞甲，又速度互换一次。所以第五题不难啊，它只是要让你去真的去应用一下我们介绍的这些概念。所以各位可以自己做做看范例五。
因为我们接下来又要礼拜四才能做范例五了，所以我会自己做做看。